来到顶呱呱，当然要来点香喷喷的炸鸡，不管是鸡翅、鸡腿还是鸡排，入口前不少人都会撒点胡椒粉，不过现在恐怕少一位。受到苏丹红风波影响，顶呱呱包括胡椒粉、辣椒粉、椒麻粉，通通暂时不提供。顶呱呱声明，原物料供应商已经提供相关检验报告，都没有检出苏丹红原料。但为了保障消费者使用安心，针对有疑虑品项自行送检，待报告合格会再公告恢复。不过不止顶呱呱，其他素食业者呢，像是吃薯条、吃鸡块、吃披萨，不少人不止沾酱，也有人沾粉的习惯。民众睁大眼，放大检视。平常会加，但是现在不敢加。对，因为太危险了。什么东西都会加，像披萨也会啊。平常是会加，但是现在可能会思考一下。业者纷纷做出声明，麦当劳表示一向尊重政府法规，落实食品安全管理，目前产品并无相关调整，后续将持续关注。另外，达美乐则是表示，门市只提供经 SGS 检验合格的辣椒片，并没有提供胡椒包。为了避免消费者担心，不少素食业者纷纷自清，不过同时这把火却在各地延烧。在卫生局发现，在地鸡排业者使用有问题的香辣13香以及胡椒盐调味粉，业者使用58包做调味粉，已经全用完，剩下12包全数下架回收，后续将持续追查辣椒粉流向。网红阿奇博士脸书上分享说，自己爱用小魔方，不只是觉得味道比较好，还包括检验频率。从2021年到2023年，自主检验513次，总检验费达156万元。食安中心成立7年，光检验费用就花了将近3000万。苏丹红风波持续延烧，各大餐厅品牌该如何保障消费者食的安心，也成了眼前最大考验。东森新闻生活中心综合报道。